九岁将近，新年来临，花莲县政府为了迎接新春的到来，将忠烈祠周边绿植进行修剪，美化环境，也特别购置了年节的花卉，排列成了春字画卷，展开在牌坊前的石阶上，营造出了满满的新春气氛，生意盎然。花莲县忠烈祠位于花莲市林森路口以及上市路口，为花莲市区通往美仑地区交通的干道。从林森路远眺美仑山的时候，即可以看到忠烈祠牌坊。巍峨耸立，站在牌坊下，更能够俯视花莲的市区，景色辽阔。忠烈祠临近美仑山运动公园，是承起民众运动休闲的好去处。乡亲更成立社团，自发性维护周边环境。县府日前邀请美仑山长青歌唱会、青春有氧舞蹈以及花莲长春歌舞协会等美仑山的在地社团，一同探访忠烈祠，点缀后的风华。多位长者在忠烈祠周边展开小旅行，而百岁人瑞廖炳胜也乐在参与，展现健康的活力。大家新年快乐！花莲县全县在每一年过年的时候，所有的大红灯笼高高挂呢，都是在全台湾最有年节气氛的城市。今年我们花莲处处凭感觉，忠烈祠已经超过了50年的历史，有大型规模的中式的仿古建筑，那我们也响应整个年节的气氛，所以布置了一些的花卉，让我们来花莲旅游以及返乡或者花莲的在地的我们所有的乡亲都能够感受到年节的气氛。元宵节之后，我们更会将这些所有的花卉赠送于我们忠烈祠的各个社团，也让他们能够带回去他们所属的社团位置做园艺的一些的种植，让整个气氛呢能够年年传下去。县府民政处长闵良真表示，过年期间花莲府内大红灯笼高挂在乡里，是全台最具春节气氛的城市。为了带动年节氛围，在忠烈祠布置花卉，让返乡游子以及观光旅客感受到浓厚的佳节气氛以及花莲的热情。年节之后，这些花卉也将交由忠烈祠在地社团栽种于社团的周围，持续维护环境绿美化。花团锦簇，在花莲忠烈祠，新的一年龙年行大运，新年快乐！记者蒋文华报道。